是2000年，我跟另外三名空乘决定放弃工作，自费学习飞行。嘉雪，冒昧的问一下，您当时的月薪大概有多少？大概12000多吧。哦，这个在当时年轻人的收入当中算是很高的了。那学费大概需要多少呢？省吃俭用的话，大概100万左右。我就是要证明，中国人一定行。我的愿望想早一天开着国产的大飞机 C919。 对，开着 C919 从澳门出发，飞遍祖国和世界，为澳门争光，为祖国添彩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